孩子听得懂中文，但是更喜欢用英文来回复，怎么办呢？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跟你一起探讨在海外培养孩子中文那些事的 Masugi。我们这个父母讲中文，孩子讲英文的系列，经过了第1期原因分析，第2期父母对孩子不讲中文的心态调整，终于来到了怎么办这个点上。我有太多的想法想要跟你分享了，我把这些想法分成了上、中、下3集。上集是帮助父母做好心理建设的准备，中集是扭转孩子从讲英文到讲中文的大方向，下集是鼓励孩子讲中文的实用技巧。我们开始吧。我想要孩子讲中文，这句话的主语是我，不是孩子。我们想要孩子达到我们的目标，当然要先准备好自己，再去折腾孩子。这期视频我列出了8个准备好自己的建议。建议1，先做好语言规划。我们想要减肥的时候，通常会去网上查一些比较热门的减肥方法，看看哪些适合自己，挑选了之后做好计划，然后再开始行动。让孩子重新讲中文也是同一个道理。毫无规划就开始行动，这些行动可能会损耗孩子对中文的兴致，也会消磨父母的斗志力。你可以通过思考一些问题来进行规划。我想要孩子的口语水平达到什么样的程度？什么样的方法可以帮我们达到这个水平？这些方法孩子会喜欢吗？这些方法是可以持久的吗？当然了，规划不一定会成功，但是如果不规划，那就很可能会失败。建议2，先做好长期坚持的准备。如果孩子学习语言就像学踩自行车一样，花几个星期练习一下就成功了，那该多好啊！可惜学习语言这个技能需要长年累月不断重复而获得的。因此，如果你决定要陪孩子走这条路，坚持、坚持再坚持就是你的座右铭。建议3，先理解孩子，才能温柔以待。如果孩子还小的时候学说中文是跑步，那现在孩子重新学说中文，那就是跨栏。除了跑步，他还要跨过英语这个障碍物。他已经如此习惯用英语来表达自己，现在要重新说中文，他必须先跨过不说英文的这道栏杆。裁判不会用短跑选手的速度来要求跨栏选手，同样的，我们也不要用孩子还小的时候像一张白纸一样学说中文的速度来要求现在的孩子。理解他，才能温柔地对待他，允许他慢慢来，这样才能减低他重新说中文的压迫感。第4，先树立坚定的态度。如果今天你强烈要求孩子讲中文，明天不讲也无所谓，后天又心血来潮要求孩子讲中文，这样的摇摆不定，孩子不知道你想怎么样，而且他还会发现可以讨价还价的空间，这反过来会磨损大人的耐心。既然想要走这条路，刚刚开始的时候一定要树立坚定的态度。一旦孩子用中文回话的模式建立起来，你会很感谢当初坚定的自己。第5，准备好不跟别人家的孩子比。这是我学习做视频以来收到最多的建议。不要在做视频的第1年就去跟那些做了很多年视频的博主相比，也不要拿自己的第1集跟别人的368集相比，这样比一点意义都没有，而且还会伤了自己的心。那我们在培养孩子中文这件事上也一样，不要去跟别人家的孩子比，允许孩子在自己的赛道上慢慢来。如果真的要比，拿孩子的昨天跟今天比，拿孩子的今天跟明天比，只要他有一点进步就可以了。建议6，准备好大方的讲中文。我们要跟孩子建立讲中文的模式，除非孩子已经到达了像青春期那种在社交上非常注重形象的年龄，我们尽量做到在任何时候、任何场合都要跟孩子讲中文。如果一到公共场合就把对话转回英语模式，那孩子可能会误解，原来中文只能在家里说，在外面是见不得人的。我们父母大大方方的讲中文，让孩子感受到我们说中文的底气和自信。
顺便说一句，有的时候别人投来的目光不一定是歧视，也有可能是羡慕，毕竟不是每一个人都有机会成为双语者，更不是每一个人都有能力培养双语儿童。建议7，准备好告诉你想要他学中文的原因。是我们想要孩子学中文，不是孩子自己要学中文。如果能提前明确地告诉他我们想要他学中文的原因，孩子才有可能更早地明白我们的良苦用心。每个人都有他的原因，在这里我分享一下我自己的原因。我告诉我的孩子，他是我最亲的人，我想要用我最擅长的母语去跟他沟通，因为我担心英语没办法表达我最想对他说的话，这会让我很伤心。我让他知道他现在学中文是为了我，确实也是完全为了我。第8，准备好把孩子说的每一句中文当成一份礼物。经过你一番努力之后，孩子终于挤出一点点中文来，哪怕是一个单词或者一个句子，请你把它当成一份珍贵的礼物收下。当你收到珍贵的礼物，你的表情是怎么样啊？脸亮起来，多一点赞美，多一点热情。我相信每一个孩子都是想取悦父母的，当他知道他说中文这件事就像送礼物一样让你高兴，我相信他很乐意再送多一点。希望这8个建议能够帮助你准备好自己，陪伴孩子走上重新学说中文这条路。接下来的2期视频，我会分享更多实际操作的方法供你参考，不要错过咯，点赞订阅，我们下期再见。